美国住房存量正在老化，2023年房龄中位数达到44年，较2013年的39年和1993年的28年明显上升。这一趋势源于金融危机期间新建住房大幅减少，以及建筑规范趋严、材料工艺进步，延长了住宅使用寿命。目前，全美1/4的房主，约2200万户，居住在1960年前建造的房屋中。住宅越老，维修支出的结构也随之改变。老旧住宅的支出更多用于维护和部件更换，如屋顶、外墙、门窗、保温和暖通空调系统。这类项目往往难以推迟，直接关系到居住安全。相比之下，新建住宅的支出更多，投向庭院美化、扩建等非必要项目。2023年，1960年前建造住宅的房主平均支出约$6000，用于改善和维修，比2010年后建造住宅房主的$4500高出约35%。然而，能否负担这些支出，因收入水平差异巨大。在1960年前建造的住宅中，收入最高20%的家庭，2023年平均支出$12700，是收入最低20%家庭$3400的3倍。即便新建住宅本身维修需求更低，高收入房主在新房上的支出$7400，仍远超低收入房主在老房上的支出。换言之，财力不足的家庭恰恰居住在最需要投入的老旧住宅中，形成了错配，维护能力不足，已导致住房失修问题突出。2023年，约290万户房主家庭3.3%居住在被认定为中度或重度不达标的住宅中，存在漏水、地板破损、水电或供暖系统故障等问题。1960年前建造住宅的不达标比例高达5.4%，是2010年后新建住宅1.3%的4倍。费城联邦储备银行2025年的一份报告显示，1940年前建造的自有住宅中，有48%在2024年至少需要一项维修，远高于2000年后建造住宅的26%。老房平均维修成本也更高，达$5200，而新房仅为$3600。仅1940年前建造的自有住宅，维修总成本估计高达$239亿。老旧住宅对维持低收入家庭的自有住房尤为重要，因为房价较低，这类住宅是低收入群体主要的购房选择。2023年，收入最低的20%的家庭中，有29%居住在1960年前建造的住宅中。对这些家庭而言，维修拖延的代价高昂，小问题会累积成成本更高的紧急维修，拖累家庭财务稳定。长期失修会侵蚀房屋价值，削弱家庭财富积累能力，同时还会带来铅污染、霉菌、电线老化引发的火灾风险，以及结构缺陷导致的安全隐患。近年来，一些地方和联邦层面已开始尝试应对这一问题。2023年，宾夕法尼亚州推出全屋维修计划 （Whole Home Repairs Program）， 成为全美首个为低收入房主及出租房业主提供维修补贴的州级项目。联邦层面，21世纪住房之路法案 （21 Street Century Road to Housing Act） 设立了试点项目，为符合条件的低收入房主提供用于宜居性、安全性、无障碍改造和节能改造的补助资金。但相对于仅老旧住宅维修需求就高达数百亿美元的缺口，目前的资金投入仍显不足。要真正缩小这一差距，还需要将资源持续、精准地投向需求最迫切的房屋和家庭。